今麦有愈来愈侪少年人用台语创作，着一个乐团合作歹势少年。不过，却因为团名毋是用正确的台语文，常常受到别人的批评。因也特别解说讲，这个团名本身就是对袂晓台文到熟悉过程。众人拍扑啊，表演就要开始。歹势少年这个用台语文创作歌曲的三人乐团，今年推出《歹势好势》这张专辑。创作内容拢是为日常生活的经验开始发想。这张唱片，阮就想要甲用台语来写故事，那甲咱平常时的生活拢甲写入去啊，所以主要的就是这个概念。歹势少年有真侪歌曲参入台湾的元素，亲像夜市文化、顶头文化等等。因嘛有试过伫夜市啊、火锅店等等，大家日常生活的所在表演。因表示，这拢是伫咧实践生活是音乐的一部分。其实写歌就亲像咱来学煮饭共款，你是一个台湾人，就算讲你即马学的就是外国菜，你家己咧想要煮啥物菜的时阵，你嘛会想讲有啥物台湾上特别的，你爱用台湾人的角度，用台湾人的想法去做。世界遐尼宽，善良的人，误会咱的人。不过，歹势少年慢慢因为因的团名毋是正确的台文字，受到一寡批评。因讲过去确实无了解台文，因的团名是一个行过来的过程。自阮细汉无接受到这款的教育，所以讲实在，阮一开始咧。用这个团名的时阵是无考虑到遐尼济代志。因为这东西咱三个人历史的一部分，这是阮就是生命的过程啊。对啊，所以讲这嘛无啥物好改，因为这就是阮的故事嘛。一开始这是咱就是开始的所在安尼，小可笑亏，但是以后就愈来愈认真安尼。钟汉讲，为着对台语有更较深的认捌，过去有请教过理工局台语文教基金会的陈福慧老师，嘛有向金曲奖最佳台语男歌手的谢明佑请教。歹势少年讲，因拢要是台语文的学生，会继续学落去，嘛会继续用台语创作。记者郭碧君、林耀凯、谢桂林、郑派文台北报道。